嗨，大家好，我是探评书。今天是2025年11月26号。这一期啊，咱们聊一聊商業诚信啊。为什麼聊這個話題呢？是因為最近啊，我看央視啊，還有很多媒體報道什麼呢？就是說這個很多電商賣家啊，電商商家，尤其是這個賣女裝的，開始在這個女裝上面啊加那個巨型吊牌，甚至啊有的在那個吊牌上面還上密碼鎖。這麼幹目的是什麼呢？目的就是為了那些對吧？這個叫惡意退貨的，有些消費者啊，利用7天無理由退貨規則啊，蹭穿、試穿這些衣服，穿完之後，然後再把它退回去，就這麼個事啊。我想很多網友恐怕已經見識過了啊。根據央視的報道啊，我看北京日報他寫了個評論啊，說近段時間啊，部分網購服裝上出現比臉還大的防拆吊牌，引發熱議。商家直言，這是防範利用7天無理由退貨規則蹭穿的無奈之舉。巨型吊牌看似荒唐，本質上是電商領域信任成本高企的極端表現。服裝行業原本就面臨高庫存、快周轉的壓力，近年來愈演愈烈的蹭穿現象，更是讓服裝經營者雪上加霜。公開數據顯示，電商女裝退貨率高達50%到60%。媒體曾報道，一些消費者為了婚禮、旅行等一次性需求購入服飾，使用後退回，還有學生團購服裝參加活動，利用平台規則集體退貨。這些帶有褶皺、污漬甚至明顯磨損的衣物，讓商家增加了運營成本。在平台規則往往傾向於保護消費者的背景下，商家也難以通過正常方式進行反制，只能被迫祭出巨型吊牌這一物理外掛，試圖通過增加試穿的不便性來勸退那些意圖免費租賃的投機者。北京日報說啊，平心而論，巨型吊牌雖顯突兀，但也是對誠信消費生態的一種保護。對於大多數消費者而言，確認收貨前只需確認尺碼是否合身，款式是否滿意。巨型吊牌在不影響正常消費者的同時，增大了作弊難度，有效隔絕了蹭穿者。在一定程度上，這也確保了每一位消費者拿到手的都是真正意義上的新衣，為他們築起一道衛生與質量的防火牆，維護了公平交易的底線。從長遠來看，巨型吊牌或許能暫時降低退貨率，但還應當思考如何建立更合理的退貨規則與更透明的信用體系，不能因為平台規則的不完善，無形中加劇內卷和不正當競爭。良好的消費環境和消費體驗需要商家和消費者共同創造，無論哪一方只想着損人利己，結果都必然是害人害己。作為撮合交易的平台，有必要充分利用自身優勢，通過大數據等手段建立精準評價體系和公正的規則環境，讓商家無需依賴物理手段設防，消費者也能在誠信環境中放心消費。網購應當始於誠意，終於滿意。權力平衡的買賣生態才是可持續的。期待將來維繫交易安全的不再是各種各樣的吊牌，而是人與人之間那份溫暖而堅固的信任。評論員5圈啊，這個是北京日報的關於這個女裝上面啊巨型吊牌的一個評論。我看了一下啊，很多媒體的評論基本上都是這個調調。什麼調調呢？第一個，這些電商賣家是迫於無奈，為了防止惡意蹭穿，利用平台規則惡意退貨啊。第二個呢，就是呼籲平台要建立一個什麼樣的規則，對吧？用大數據來識別，減輕賣家的負擔。第三個就是呼籲啊，這個以後誠信交易。我來談一談我的看法啊，我的看法跟他們不太一樣。首先啊，這個蹭穿這種行為肯定不對，就是說你在網上下單買了衣服，对吧？買了8件，然後穿出去玩。還有人啊，買那個衝鋒衣啊，買完這個國慶節啊，出去爬山，出去玩，回來之後衣服一脫就退貨，這種行為啊肯定是不好。但是啊，我們要知道這種現象產生的原因，歸根結底，對吧？它本質原因，如果你找不到，你解決不了這個問題，你看到都是表象。這個根本原因還是一個商業誠信的問題，契約精神。而在我看來啊，這個契約精神，目前毀壞契約精神的，或者沒有契約精神的，沒有商業精神的，
恰恰是這些電商賣家。我們也可以要求消費者啊，要有羞恥之心，對吧？要有這個契約精神。但是源頭是哪兒呢？還是這些電商賣家。我舉幾個例子啊，首先是這些賣家沒有誠信，通過自媒體平台，通過電商在那兒售賣，对吧？假冒偽劣、低質產品，但是他每個圖 P 的都是非常漂亮的，這不就有買家秀和賣家秀嗎？對吧？你看他廣告，你看他這吹的那個，無論是衣服的款式還是面料，那都是讓你心動。然後那模特一穿的，那簡直你想馬上就擁有一件，結果你一下單回來一看，大失所望，就是買家秀和賣家秀，对吧？這還算是說款式啊不合適，有的根本就是風牛馬不相及。你買的 A， 他給你寄過來是 B， 那也在直播間展示的是一套，寄給你的是另外一套。这个啊，做过電商的這些商家都門兒清，對吧？也不要這個狡辯不承認。這個很多電商那個衣服啊，那都是論斤買來的，然後實到賣給你，對吧？一件賣30、50的，它都是淨賺。這種商家非常多啊，我不能說所有都是這樣，但是大部分都是這樣。就不要說賣假貨了啊，假牌子的衣服是論斤、論麻袋收來的。這個衣服從哪兒來的啊？首先這個尤其是女裝，這些賣家全部是在抄，有人專門盯着哪個直播間是吧？哪個款式賣得好，有的頭部啊直播間那做女裝的，他有自己的這個團隊，有設計師，對吧？去做版，然後去訂面料，去工廠下單，先下5萬件，對吧？先跑量看看怎麼樣，好再上10萬件。就專門有那個做電商的做女裝的，他就在各個直播間盯着，對吧？你這個款式這種面料，哎，一看那下單人多，他馬上就抄版，對吧？人家也不用設計的，然後面料跟你差不多，比你那次一點，人家沒有設計費，然後人家再去那個找工廠訂貨，成本比你低，你這邊剛開始還沒上量，人家已經開始搶跑了，對吧？這些不要臉的啊，這些剽竊的，對吧？就像你做視頻一樣的，有人就道貌岸然的，他就專門盯着你的抄，對吧？你講什麼，他不是說講什麼啊，他就抄你的，就跟那個直播間賣女裝是一樣的啊，就有人在那盯着，就是同行盯着，哎，你賣什麼款式，這個賣得好是吧？好，我就來賣這個。你講的這個主題，對吧？或者你講的這個東西，哎，有流量是吧？好，我也講這個，我看你怎麼講的，我再天天改的，這叫誠信是吧？然後他還在宣傳他的理念，對吧？他的這個價值觀，你說他能輸出什麼價值觀呢？這個電商賣家是一個道理啊，就跟那個直播間裡面啊去剽竊人家的這個女裝的這些款式是一樣啊，然後就造成什麼呢？大量的過剩，你抄我也抄嘛，完了之後都下單，實際上賣不掉，或者有的降價降得快的賣掉了，我抄我就比你要厲害，對吧？就是走你的路，讓你無路可走，然後我要麼添油加醋，要麼把面料這個成本降下來，以次充好，對吧？或者呢設計稍微改一下，因為有的設計啊加工費會高一點，對吧？這是我想象的啊，你設計的太複雜了，加工費肯定高啊，然後他把那複雜的地方給他稍微改一下，好，加工費就降下來了，這樣人家成本低，人家賣得更低，讓原版啊那些創新的人統統死掉，最後就是過剩。過剩怎麼辦呢？因為人家前面已經賺到錢了，人家已經算過退貨了啊，你就退貨率80%，他也賺錢。賣10件衣服退回來8件，他還能賺錢，你想這成本多低？完了之後那8件怎麼辦呢？按斤賣給別人，別人拿到手之後，別的電商啊接着打折嘛，10塊錢一件，對吧？做電商的對這個都門兒清，然後你現在怪人家蹭穿，所以說我說的這個商業誠信啊，源頭是哪？源頭都是這電商。你現在反過來呼籲什麼消費者這樣，消費者那樣，消費者是掏錢的，掏錢的就是上當受騙的。這個還有例子啊，我們先往下講，其他男裝也差不多啊，然後你再推廣到其他的商品，大差不差，都是這個思路啊，以次充好。我在以前節目裡面我說過了，我也經常在網上買東西啊，因為現在大家買東西都在網上買，誰還出門的吧？跑到商店去，耽誤時間，耽誤精力，也沒那個時間啊，所以都是在網上買啊。但是我現在買東西都是專買便宜的，為什麼呢？因為我就抱着買假貨的心態，我就知道那玩意兒是假的，我收到了一定會失望。果然啊，不出我的所料，拿到手基本上跟那個宣傳的都是就是大相徑庭啊。但是對我來說無所謂啊，我知道那是假的，反正我買的便宜，我用2次扔掉就完了。有的啊，我收到之後我一看，我也懶得退，有人懶呢，對吧？我連叫個快遞回來，不要還告訴他什麼碼嘛，對吧？亂七八糟，完了這耽誤我時間，我就直接扔掉。這叫反正我的成本低。如果你是奔着買正品，買價值就是那種啊價格高的，結果你買回來還是個假貨，那你既耽誤了時間又浪費了錢。所以我乾脆啊，我就知道這玩意兒沒好東西，都
都是假的。就是我心態擺得好啊，我也沒時間退。平台也是，平台特別缺德啊。你比如說你買個什麼工具啊，你先不買，你把它加到購物車，然後他就不停的給你廣告推的都是同類型的，都是那個質量特別差的。好了，你一看差不多是要用這玩意了，你就買一個。等你收到貨之後啊，那玩意就特別差，反正便宜啊。好，平台開始給你推質量好一點的。哎，平台就這麼缺德啊，他就告訴你，他就仿佛在嘲笑你。你看啊，你前面買的那玩意不好，現在還有好的。所以就說了，這個北京日報說了啊，什麼平台要擔起責任，作為撮合交易的平台，有必要充分利用自身優勢，通過大數據等手段，建立精準的評價體系和公眾的規則環境，讓商家無需依賴物理手段設防。作惡者恰恰是這些平台，大家恐怕忘了吧？平台利用大數據杀熟，誰能管呢？啊，你拿蘋果手機訂機票和拿安卓手機訂機票，和價格不一樣，這誰來管呢？對吧？一個小白在平台上訂機票更便宜，你經常訂機票的反而更貴，這個誰管呢？這個哪有誠信啊？然後你老是把矛頭對準消費者，對吧？對消費者苛責，這些小編啊，這些評論人員，難道自己不是消費者嗎？平台利用大數據殺熟，利用大數據做廣告，這個還少嗎？對吧？如果你吃飯的時候聊天，你說聊個椅子，我告訴你啊，你所有的這個社交媒體都給你推送椅子廣告，那些假貨，對吧？那些以次充好的，不都是你平台融水賣的嗎？這些經銷商啊，不要說衣服了，吃的喝的哪個不假冒偽劣啊？以茅台為例吧，那個茅台造假，那些經銷商，對吧？那就是在網上賣茅台的，那個就是造假，至少好幾千种方法。一瓶真茅台，对吧？对5瓶假茅台，用53度的飞天茅台一瓶，再加上，对吧？5瓶這個茅台王子酒，反正都是醬香，一對成6瓶茅台，這不都是商家幹的嗎？你就這些評論的人怎麼好意思？他把矛頭對準消費者，現在要對準是這些商家。紅薯粉裡沒紅薯，淋巴肉做這個梅菜扣肉，這是誰幹的？我再強調一下啊，消費者這麼幹不對，但是不對那得有個前因後果，這個環境是怎麼形成的？然後你光讓消費者要講誠信，消費者講誠信就專門上平台買你那些垃圾貨是嗎？買你那些假冒偽劣、剽竊。哎，關鍵有的人他看完那個剽竊的啊，哎，他反過來看到正版的時候，他說你正版是剽竊，那你說這腦子不是被洗秃噜皮嗎？那有人就說了啊，你這個對吧？你太那個武斷了啊！難道商家都這樣嗎？正好巧了，最近這個央視報道啊，又是央視啊。前2天央視啊給我們證實了我們很多人所擔心的，我們很多人擔心加油的時候被人坑，對吧？油加少了，表顯是你加了50升，實際上給你加了45升。你加的油，对吧？你加98號、97號油或者95號吧，但是裡面他不知道給你摻了啥。這個消費者啊，就是只是懷疑，對吧？有沒有證據？大家還記得吧？這個澎湃新聞呢，應該是2-3個月前吧，我記得是大概夏天的時候，他有個報道啊，报道是这个有一个车主嘛，他那個汽車油箱就是50升的，結果跑到這個一個加油站去加油，給他加出了67.96升，就是將近68升，人家的油箱就是50升的，這一下麻煩了，這個還是中石油的加油站，你那是央企啊。8月19號，車主楊先生告訴澎湃新聞，他8月9日結站離開前向多部門進行了投訴，並要求加油站封槍，就是他在這個成都市中石油錦華天山站加油，他這個是50升的小車，加完油之後顯示是加了67.96升汽油，然後這個楊先生就提出異議啊，說我這車只是50升的，你怎麼加出67.96升呢？哎，加油站不管，說我們只認這個表顯的數字，油箱加多少就是多少，就堅持按67.96收費。人家把這個車子的參數拿着給他看，我這油箱就是50升的，那人家不管。後來這個事情是怎麼解決的呢？解釋的非常牽強，說他這是系統錯誤，幾十萬次才會出現一次，就這麼巧讓這個彭先生遇到了，而楊先生你運氣好，哎，經過那個數據啊顯示啊，這個加油站加了多少油了，已經多少次了，就這一次有問題。那你說作為消費者，作為讀者還能怎麼着呢？你除了相信還能怎麼着？你也不能去把他打一頓。再說人家是央企啊，哎，人家自己查自己，得出結論是啊，這個是系統錯誤，出錯率是多少萬分之一，是該你倒霉。但是啊，這個央視後來啊報道一個節目，差不多啊證實了大家的一個猜測。這是11月20號啊，央視報道說這個央視曝光加油站作弊花招，市場監管部門接到消費者舉報後，對某加油站進行突擊檢查，現場發現加油機主板有被改造的痕跡，室內還有一明一暗2台同樣界面的電腦，其中一台電腦上加油站私自加裝了具有透
偷油功能的作弊軟件，可任意設置參數，控制偷油比例。記者了解到，為了不讓消費者有所察覺，偷油量通常都設在2%到5%左右。薅羊毛啊，薅一點點，薅多了你疼啊。就像那個成都那個中石油加油站給那個杨先生薅多了，薅过去了，薅淤了，對不對？那這絕對是技術錯誤啊！這個央視採訪的這個人家鬼精的，就薅5%。消費者加一箱60升的油，加油站至少要少給1.2升。大家看視頻啊。這是市場監管部門接到消費者舉報，加油站涉嫌作弊偷油後，對一個加油站進行的突擊檢查現場。現在是這樣的，看一下門。这个 U 盘。我們還需要專家來看，這台電腦應該是涉及它的中控。控制加油站室內中控電腦和電源的同時，執法人員對室外加油機進行開封檢查，打開後發現了可疑之處。最主要這個是正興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它正兒八經的生產廠，它實際使用的是河南英高有限公司的加油機。正在使用的加油機上標注的廠家，跟加油站站長現場提供的檢定合格證書上的廠家竟然不是同一家。現場專家取出便攜式加油機作弊測試儀，連上這台加油機，發現加油機的主板有被改造的痕跡。根據現場使用測試儀測試，該加油機主板具有計量欺騙的功能。按照規定，加油機作為用於貿易結算的計量器具，在出廠之後未經相關部門同意和允許，不得私自更改。而這個加油機主板卻被私自更改了。這邊的疑點剛查出，室內又有了新發現。執法人員在另一個房間發現一台正在運行的電腦，屏幕上顯示的是加油站的零售管理界面。這個界面跟外面營業前台的電腦界面一模一樣。正常情況下，加油站只需一套管理系統，這套系統安裝在前台電腦上。這家加油站卻有一明一暗兩台同樣界面的電腦，而且這台電腦跟外面的加油機也有線連接。執法人員打開這台電腦的文件，發現裡面裝了一套控制加油站20個加油機槍的軟件系統。經過測試，是加油站私自加裝的一款具有偷油功能的作弊軟件，用這個軟件控制外邊的加油機實施偷油。然後可以在這設置這個加油量數據。你看，作弊功能，3號槍、4號、5號、6號、7號，包括9號槍，這幾個都是不對的。加油站經營者在這款作弊軟件上任意設置參數，控制偷油比例。比如，現在這軟件上數值設成2，就代表每100升油偷2升油；設置成9，就代表每100升油偷9升油。這邊電腦設好偷油參數後，就可少付給消費者油量。而前台電腦上的數據跟外邊加油機上顯示的數據一樣，都是假數據，用來欺騙消費者，應付檢查部門。後台隱蔽的電腦則控制加油機實施作弊。原來這就是這家加油站的背後貓膩。按照這個作弊軟件設置的數值2，執法人員當場使用計量器對加油槍做了計量檢定。现在是打了多少油？100升。表顯呢？表顯102升。目前還是第2次測試，標準器體現的試值是100升，加油機的試值是102升，還是差了2升。這個計量檢定過程對他的作弊方式進行了復現。記者了解到，這些作弊為了不讓消費者有所察覺，偷油量通常都設在2%到5%左右，這樣消費者加一箱60升的油，加油站至少要少給1.2升，廣大車主的利益受到嚴重侵害。這種偷油方式不僅普通消費者很難發現，就是例行檢查時，檢查人員使用傳統的檢驗方式，也很難現場抓住。這都是商家呀，對吧？有央企啊，還有加油站都在這麼幹，哪裡有誠信啊？怎麼這些評論的人把矛頭就要對準消費者呢？消費者還不是被逼的嗎？
消費者到哪兒都是坑啊，所以我們還要說一說這個根本原因在哪，對吧？這個事情要怎麼解決？你光呼籲消費者，對吧？不能這麼幹，不能利用平台這個漏洞規則，你這理是這個理啊，但是似乎啊這一人這個拉偏架，解決不了問題。首先一個啊，我一直說咱們這個長時間的一個小農經濟，這個小農經濟的，因為咱們自古叫重農嘛，輕商，為什麼呢？對吧？就是小農經濟就是自給自足，沒有什麼商業，即便有啊，我們也没有什麼所謂的商業誠信、契約精神，這個是沒有的。我們是靠什麼呢？我們是靠熟人社會，因為過去也不存在什麼商業嘛，就是交換也是發生在鄰居之間，對吧？或者就是同鄉啊、本鄉，大家都熟，都認識就会什麼呢？靠認識來制約，就是你要賣給我假的，对吧？賣給我死豬死肉，不好的東西，那你這名聲就臭了。我在鄉裡面一說，叫熟人社會啊。所以说，他不是靠這種契約精神來約束，不是靠商業規則，他靠的是熟人社會。你要是賣假東西，你要給我短斤少两，对吧？你要欺詐我，那你名聲就臭了。一旦被揭露啊，咱們叫抬頭不見低頭見，鄉里鄉親。所以我們是靠這個制約的。所以我們小農經濟的時候，不是說做生意沒有誠信啊，是有誠信的。但那個誠信是靠什麼約束呢？不是靠我們的商業規則、契約精神來約束，而是靠這種熟人社會、鄉里鄉親。城裡面也一樣啊，城裡面做生意，對吧？你也就那附近的一條街的人，所以這個老字號啊，如果你要在那賣假貨，短斤少兩，人家一說，對吧？人家大家都認識啊，就不來你這兒，你這名聲就臭了。所以誠信靠熟人社會，而不是靠什麼契約精神、商業規則，那個對我們來說不知道。所以說啊，在人口大規模流動之前，我們是靠這種維繫這種交換買賣。但是改革開放以後啊，由於人員大量流動，對不对？做生意的已經開始天南海北到處跑，導致什麼？導致熟人社會解體，被解構了，不存在了。但是我們的契約精神也沒建立起來，商業規則也沒有，或者說有吧，沒人遵守，對吧？我在這兒賣給你們，你也不認識我，賣完了不好，我換個地方。那網上更是這樣了，對吧？我們互相都不認識，我這個1塊錢搞來的偽劣假冒殘次品賣給你80，我賣一筆是一筆，對吧？我這一筆賣完，我把公司注銷的，重新再搞個公司，重新起賬號接着賣，變成這樣。所以說啊，由于這個改革開放以後啊，這個人員流動，對這種熟人社會，對過去那種，對吧？靠熟人之間約束那種商業誠信就被瓦解掉了，沒了。我在這騙你，我一點都不心疼，又不認識你啊，然後你也不能把我怎麼樣啊，那能不騙嗎？再加上啊，你看現在電商直播興起，那直播間裡面左一聲家人們，右一聲家人們，老鐵們，那喊得多親切啊，就是騙你。也就是說啊，過去小農經濟時代，我們那個誠信是靠熟人社會來約束，但是不代表說沒有欺騙啊，那作假、欺騙、欺詐呢，那是很多的啊，但是沒有現在這麼嚴重。明朝的時候啊，就有那些到中國來傳教的那些傳教士、神父，還有一些這個到中國來這個出使的使者，對吧？他們寫的回憶錄裡面或者見聞錄裡面就提到這個在菜市場看到咱們的祖先啊，給鴨子、給雞灌水，也就是說在明朝就有注水肉，對吧？注水雞、注水鴨，你看他們不知道為什麼給鴨灌水、給雞灌水，那外國人看的是一愣一愣，他理解不了啊。這是第一個啊。第二個呢，就是我們的制度，我們缺乏一個有效的監管監督，所以我們到現在，对吧？不要說衣服了，你就連吃的東西都管不好，用那個拉煤制油的油罐車拉食用油，發現了那就是特例，就那麼一例啊，就像那個成都啊中石油加油站一樣，逮住了那就是这是特例，就這麼一個，不好意思，你說你敢信嗎？在那個湯裡面加氫鈉霉素，王老吉就加到寶裡面，涼茶裡面加布洛芬，把那個工業燃料，對吧？加到饅頭裡面給小孩吃，這都是誰幹的？管得了嗎？管不了。問題在哪兒呢？對吧？還是監管，你這制度有問題。第三個才是消費者，對吧？這些消費者也得分情況看啊。有的人為什麼把你衣服穿出去，然後拿回來退呢？那是他自己覺得穿的好看，但是穿出去之後，人家說你這不合身，不好看，或者穿出去之後覺得不實用，跟你吹的不一樣。你說這個衝鋒衣，對吧？又能擋雨，又能擋風，又能保溫，我穿出去之後發現不是，到處漏水，那能不退嗎？對吧？那你說人家是惡意退貨，跟你吹的不一樣啊。你把那個賣家把那個圖 P 的，對吧？天衣無縫，美轮美奐的，不是所有的退貨都是惡意，不是所有的不退貨都是滿意，对吧？像我這樣的人，我就不退貨，但是我不滿意，沒時間退。當然了，至於那些啊
比如說学校的搞活動，那些学生买服装，这个活动一过把服装就退，这些有没有统计占多少？多吗？这是第一个啊。第二个你也得问一问呢，对吧？那学校为什么要搞这样的活动啊？这么一次性的活动，你让小孩掏钱买衣服，让家长掏钱合適嗎？為什麼非要搞這種整齊劃一的呢？你平常穿的衣服不行嗎？校服不行嗎？哎，如果說不行，為了節目效果必須要服裝道具，那你誰辦這個節目誰掏經費啊？你把經費掏了，人家買就不會退啊。所以問題不在這個老師和學生，是在舉辦這個活動的人。你希望整齊劃一，對吧？你希望好看，那你掏錢呢？你不掏錢，讓家長掏錢，讓老師掏錢，他能不退嗎？所以說啊，這個我不是說這些消費者沒問題啊，就是惡意。比如說有的人他就專門，我就把你衣服拿來就穿3天我就退，對吧？我天天這麼幹。說實話，這樣的人有多少呢？那是極度自戀的人才會這麼幹，對吧？衣服要天天換，而且換的不一樣。你說那個女裝的幾十塊錢、100把塊錢一件東西，天天換也沒啥意思啊。所以這種比例有多少，對吧？這個害群之馬總是有的，所以你要不找到根本原因，對吧？然後矛頭對準消費者，說消費者不誠信，那是本末倒置啊。所以要根治，首先你制度建設要跟上，你怎麼樣監管？你連吃的東西都監管不好，你還監管衣服，這不是開玩笑嗎？第二個就是商家，對吧？咱們中國一句古話叫無商不奸，無奸不商，這個沒錯啊。你現在看看加油站偷油，我記得啊，這個拼多多以那個僅退款，本來這挺好的，結果啊被很多平台跟商家抵制，拼多多這僅退款取消了，平台也取消了啊，各個平台都沒有，實際上就應該允許僅退款，僅退款就會給那些不良商家先腦袋上一個緊箍咒啊，對吧？你賣假貨，反正我僅退款，就導致這些商家他就不敢這個跟你吹的是 A 貨，賣的是 B 貨，對吧？圖 P 的是這樣，給你發的貨是那樣的。如果是出現這樣問題，消費者來個僅退款，他受不了。本來這個是對這個商家是個非常好的制約，有利於建立一個誠信社會，但是啊，被很多商家抵制，平台抵制，最後這個才是真正的叫劣幣逐良幣，把這麼好的一個規則給幹掉了。大家想一想啊，就中國商家幹的這些事情，你說說在海外，那老外根本就理解不了，他就不懂你這到底在做什麼。你看那個咱們的也有好多電商，對吧？在英國、在法國、在歐洲被罰的翻白眼，咱們還有很多新能源汽車，是吧？在澳大利亞、在歐洲也是被罰的翻白眼。為什麼？你把在國內這一套，你把搞到國外去了，人家可不慣着你啊，往死裡罰，不就是奸商嗎？奸到國外去了，所以矛頭應該對準這些奸商。那誰去對準奸商呢？那就是監管了。你奸商沒了，對吧？監管這個制度啊完善了，那這個時候如果還有消費者，對吧？他的問題，那你再回頭再，對吧？怎麼樣制約這些消費者？所以說啊，中國人這個誠信是個大問題，它就是個惡性螺旋，叫什麼？恐怖螺旋呢？惡性循環。這個商家奸，那消費者呢？摳，消費者就想以最低的價格買最好的，這不是互相影響嗎？然後再加上監管不作為，無力監管，就是這就形成一個恐怖螺旋呢，惡性循環。那這個循環從哪兒打斷呢？對吧？只能從商家這兒，然後從這個監管，由監管來完善，然後從商家這兒打破。要商家你要先誠信。我看很多這個在德國啊 UP 主拍的視頻，你要在德國制假販假，你就完了，你知道吧？就是德國人就不知道什麼叫制假販假，你要制假販假你就傾家蕩產。所以說來說去啊，這問題出在哪兒？根子在哪兒？大家心知肚明。所以你靠什麼搞個大吊牌，對吧？你靠什麼大數據？你靠呼籲消費者，那都是本末倒置，解決不了問題。上梁不正下梁歪，中梁不正倒下來，對吧？你政府更要誠信吶，政府不誠信，那商家怎麼可能誠信呢？老百姓呢更不會誠信。好，這期節目啊，咱們就聊到這裡，感謝大家收看。如果喜歡我的節目，歡迎訂閱轉發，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評論，謝謝大家。